你知道我为什么要送给你不？你为什么要把你的帽子给他呀？我没有啊。帽子没有了。我要给你。不用。今天给师傅们做的是鸡腿饭，我的招牌菜。然后等一下每一个师傅呢再送一个拓路者这个品牌赞助的羊毛帽子。今天都没有上班吗？今天没有上班。来看一个98年摄影师创业失败，在原地摆摊卖盒饭的日常。早啊！早，要注意安全啊！别着急付钱，我都还没说价格呢，师傅。今天是9块钱的鸡腿饭，好不好？好。啊，我涨价了，大家不会怪我吧？等一下，每一个师傅再送一个拓路者品牌方赞助的这个羊毛帽子，因为现在工地上风比较大，大家戴着这个帽子就可以保护脑袋不受冻，好不好？好。然后我这边还有一些衣服，这个衣服呢不是所有人都有，这个衣服就是之前帮助过我的，然后我就会送给他。我希望大家明白，好人一定会有好报的，好不好？感谢拓路者品牌方给师傅们送温暖。9块钱贵不贵啊，师傅？不贵，不贵啊。这个哪个帽子啊？这个蓝色的，绿色这个颜色，来。来，师傅，够吃不？不吃，够吃啊，没事儿。来，够吃不，师傅？好，谢谢啊。没事儿，来，师傅，吃饱啊。乖乖，今天过年啊，换新衣服了。这个是拓路者品牌方赞助的衣服，我还给你准备了一件。来，这是他们的招牌色。感谢。对，感谢什么？拓路者。对，拓路者，他做了很多年了。给你展示一下这个面料，它是暴雨级别的防水面料。来，吃饱哦。等下最后试一下这个衣服，好不好？感谢品牌方的绿帽，绿帽让我头上有了温暖。蓝色，水蓝色。到底是绿还是蓝？这是蓝色的，哥。这是粉色。这是粉的，是蓝色的。我带你去飞的。来，吃饱啊！来，东北哥。好嘞。如果你没有衣服，你会伤心吗？啊，不会伤心，当然是。那我就给你一件。来，这是拓路者的3合1的啊，它里面还有一个抓绒的内胆。哦，谢谢拓路者。对，穿上这一件就很保暖了，开心不？开心。河南的哥，我卖9块钱，贵不贵啊？不贵不贵，这女的已经赔本了。来，吃饱啊哥。好。来，吃饱啊姐姐。辛苦了。没事儿，你们也辛苦嘞，先拿着啊。哎呀，粉色的可以不？谢谢。喜庆啊，过年了，新年快乐。谢谢朋友。哇塞，谢谢。没事儿，吃饱啊。谢谢。没事儿。雪都这么大呀，本来天就这么刚好。哇塞，舒服就好。它这个是羊毛帽子呢，卖的挺贵的，好像。贵不贵都是一定品。对对对，说得好，姐姐。这帽子啊。对。保暖的。谢谢。没事儿。老李。没给你衣服，你会不会难过啊？很难过，是不是很难过的嘞？谢谢。那我就送你一件衣服，好不好？送给别人吗？哇塞，你这么懂得谦让，我必须要送你一件。来来来，谢谢。没事儿。好帅呀，戴这个帽子。是吧？是，期待。再来个鸡腿啊！哎呀，谢谢了，谢谢。没事儿，吃饱啊。9块钱今天。哎，我跟你说了，1块钱。来吃饱啊，师傅。真的，那个帽子送的真好，暖和吧？暖和，舒服。谢谢，没事儿，吃饱啊。鸡腿喜欢吃吧，哥？喜欢。好嘞。这有点碎了。没事没事。吃饱啊，哥。开心吧今天？吃饱啊，吃饱啊。一吃一个不吱声。好，谢谢。够吃吧，师傅？够吃够吃。要吃饱哦。鸡腿喜欢不？喜欢。哎呦，喜欢哦。怎么办？没有鸡腿了，只有这些碎肉了，怎么办？贵贵。哎呀，我还有一桶。还有一桶。开心不？开心。一个鸡腿，够不够？够，可以了。那再来一个鸡腿，够不够？那再来一个鸡蛋，来吃饱啊，师傅。好嘞，谢谢你哦。没事。找1块钱都不好找。不要。少吃1块钱。
没事，太不好意思了，哥，多的给你个鸡腿可以吧？可以。独宠你一人，吃饱啊！好，我要2个鸡蛋。好嘞，吃饱啊，师傅。嘿，可以，大小刚好。哎呦，这个脸上，没事。下雨的时候你就把这个帽子戴起啊，它都不会淋到身上的。它这个边上啊，还有这个肩章，它可以定制。李小龙有点像，我都还没买过这么贵的衣服。开不开心？还有没有帽子？帽子没有了。给他吧。那我送你件衣服，你为什么要把你的帽子给他呀？他没有嘛？你说的他没有，我就给他嘛。我还有机会，没所谓了。你怎么不穿起了？舍不得走。谁不穿嘛？